这个派克看着真怪。你有一双杀手的眼睛，纳克斯，别委屈自己。使劲啊，他们居然说我疯了。姐，你一直没挡过我的路，别变卦。扎克，你会真是来者不拒。维古斯，你这张脸比死人还丧气。贾克斯，不存在的东西是找不到的，你只会被人叫做疯子。我要找派克，找你也行，我会让你看见全新的颜色。啊，你这上好的柴火，这就是你的世界吗？真可怜，你也是这个世界里的懦夫吗？自要淫秽的干柴，我把你串起来烤熟难吃。所有派克最终都是一个下场，惨不忍睹。无论是哪个世界，孩子都是傻子。再见了，拉克斯。姐，看来银辉还是更青睐我一些。银辉给你纯属浪费，姐。银辉究竟看中了你哪一点，扎克？你让我很犯愁，维古斯。我真正的归宿是痛苦。而你，贾克斯，只能是毁灭。这条命你不配，一切都是新柴。只有一种方法可以麻痹疼痛。终于能安静一会儿了，早有定数。浪费我的时间，不长记性。这个世界也是一样愚蠢透顶。你们烧成青烟，送我直上苍穹。剩下的马术也要塌了。这个世界太无聊了，就像是火柴棍搭起来的。连石头也能烧起来，我是专门烧菜的。你在讲冷笑话？天干物燥。没有我杀不掉的派克。我忘记了，我不需要走路。附近有派克，我能感觉得到。我哪儿都可以去，谁的命都是我的。我受够了，终于亮下来了。终于安静了。声道要慢慢收紧。这个世界很不服气，这样才更有意思。我对于银辉来说算什么？一件玩物。这又是哪个世界？银辉还不肯放我休息，应该多带走几个的。再解决100个派克才能解我的恨。
的东西都先收起来。你在别的世界里可没这么黑心。这些零碎，我以前居然会在乎吗？我们看看是谁要宰谁。淫秽奸诈，好啊，越来越热了。这么多颜色，每个世界都在我眼前。来，一起开心一下。有危险，除了我之外。有烟，还没看到火。感觉有热量。这个世界的颜色不一样。我好奇血是什么色彩。声音会留下踪迹，就像水里的鲑鱼。我已经嗅到他们的气味了。把那些派克一次一个统统抹去，就安静了。淫秽煎熬着我，无法停息。我要拉着所有派克一起陪葬。我的大窝子挑拨了多少个世界，数不清了。每个世界都要刀割火烤。我不是唯一的一个，但会是最后一个。派克杀了派克，杀了派克，杀了派克。宇宙本身就很残酷，凭什么我会仁慈？我回过一次家，那里只剩灰烬与黑暗。至高天，说得好听，其实就是亡命之徒罢了。我在淫秽里看到了黑影，没有名字的脸，看着自己的瞳孔暗淡下去，真是难得一见。一个世界死去，换来至高天的诞生，哼，天大的笑话。厄运，诅咒，垂死。火候到了，眼珠子都要蹦出来。我不追随任何人，我一直喜欢过河拆桥。宇宙看着我烈火焚身，却无动于衷。我是派克，我仍然是。每个世界里都有派克，引着我过去。你感觉到了吗，派克？我来了。永远记住皮焦肉烂的味道。我不想要什么兄弟，更不想多几个派克。寂静以后才能安息。我的感受你能看到。你们这些派克嘀嘀咕咕，都是因为怕被我找到。这些声音是真的吗？还是我的脑子烧坏了？淫秽揭露了我的本色。烈火吞噬着一切，无数个世界一起痛叫。抹了脖子就不会再重生了。要是一扇门关上了，那就烧了整座房子。我不是在和自己说话，是他们在对我说话。
时间和空间才没有什么公平可言。你们就继续说吧，我会挨个找上门。每个世界都填满了同样的垃圾，这个世界在一心求死，欲火之人常年回头。我还在呢，逃吧，这里归我管。晚了，你逃不掉的。过来，记得好好准才，逮到你了。那声音太吵了，怎么会？热水一样，我还在呢，逃吧，这里归我管。晚了，我即是淫秽，你也有份。钱其实救不了你，别客气，有机会好好享受。你是个趾高天的好苗子，拿去尽情挥霍吧。这个世界的你还不赖，钱在每个世界里都管用。我要给你的世界开膛破肚，变成柴薪吗？热刀切奶油，一口吹灭，你会连灰都不剩。你看着很冷啊，要借个火吗？和我一起燃烧吧。又一个世纪，又一场战斗，刀已经给你热好了，我来帮你热身。我的刀饿坏了，闭嘴闭嘴闭嘴。你一身冷汗来杀我试试，你挡路了。你能听见他们在说话吗？让你见见光。